时候重新出发。这一年欢欢家家家，噼里啪啦鞭炮声大过喇叭，新一年好运气大大大。大街上灿烂眼睛，放下手机好好欣赏它，小小里灯笼挂，天天照亮甜蜜的家。所以祝你新的一年一直这样画画画看下去啦。好好，那我祝你开电影公司嘛，那去年开的啦，去年开机械岛啦，继续希望你的这个部部电影都长红，非常非常好，嗯，有机会找你演一下啊。 OK， 在这里我要祝新莹呢，希望你可以在新的一年找到你的真爱。那我祝你生养宝宝，哇，我喜欢我喜欢。娜姐新年快乐，往来旺旺旺。哎，程阳，你从来没有在新加坡过过年啊？有啊，你的两手两个干到一生恭喜才对，你给我两个旺来，那算什么呢？这样才 special。旺旺旺，哇！滴滴答答，时间它不停转呀，要珍惜努力活在当下，嘻嘻哈哈，小孩都瞬间成长。新的一年可不可以再把歌编得好一点？可以，很好，给你一个红包。哇，客气客气，谢谢。可是新的一年可不可以帮大家多争取一些花红？我考虑一下。梁泉，新的一年到了，祝你新年快乐，小小心意。谢谢谢谢，哇，真的是小小意思，啊，给你看一下其他人给我的红包要不要？都是这个 size 的，有点小吧？哎呀，里面一定是没有东西的，我跟你说，没有的。再远再多挑战，我不害怕。旅途上有你，甜蜜牵挂。别害羞，告诉家人好朋友，没有你，我的天不够大。拍拍身旁的他，旧的一面不散场。跟过去的自己大声喊话。样样得意，我要祝我们的约分一零三的听众朋友新年年里头洋洋得意，洋洋得意。那我们要祝约分一零三的听众洋洋得意，洋洋洋洋洋得意 ，Yes man， 洋洋得意哦，新年快乐。FM 1003优选好歌，非听不可。